今天起得早啊，8点钟就起来了。其实是7点钟我起来看过，看了山谷没有雾，我就又接着睡了1个小时。现在这回大叔也过来了。早啊！哦，这火刚烧起来啊！啊，火刚起来啊！哦，这个土豆好大个。哦，大，这个也得大。这个山谷远处起雾了，但是也在下雨。原本我是想着架个手机放这里一直拍的，但是下雨我又不敢架。就这里吧，放大一下那一点点雾，它只起了那一点点雾。早上起来这些山都能看见，啥雾都没有，但是天上就是云，就是起了这么一丢丢，没有我想象的漂亮。算了，去帐篷继续躺着吧，这会在下雨，很烦人。要下雨喽！对啊，又下雨了，很烦人。天气预报显示这几个小时不会下雨，于是我赶紧把东西给收起来了。结果这个东西刚收好，现在又飘毛毛雨了，好无语啊！不过这山上的云算是起来了。我去看一下这个山谷里面，也不多，没多少雨。大叔的烤洋芋卖的挺好的，刚刚一会卖了好多。看吧，就是起了这么点点雾。昨天要知道，早知道今天没啥雾看，昨天就应该下山。那个时候跟你下坡，其实很快的，一下就能下到山下去。不管了，穿雨披下山吧。这回雨也不大。大叔走了啊！大叔在卖东西，没听到我说话。把雨披翻出来身上走吧，这回雨不大。终于还是出发了，顶着这个小雨在这里下山。主要是山上那个亭子根本就不多雨，现在帐篷啊、睡袋这些全湿的。今天的任务就一个，找个多雨的地方，然后把这些东西晾一晾。估计等出太阳的还得晒一晒，因为那个睡袋湿好严重。现在那个帐篷地部、防潮垫都是滴水的状态。这地方风景不错，看一下吧，真的好漂亮。到这个地方了，拍一下，好漂亮哦！看这个云，哇塞，飘在半山腰，演个水雾吧，飞到天上就是云了。好了，拍一圈吧。这个山谷里也起了一层雾。昨晚扎帐篷的地方已经看不到了，大概在那个山谷里，已经下了好几公里了。等一下，这个马路是通到那个山谷里去了，就通到那个云那下面去了。放大一下，漂亮。好了，走吧。单车靠在那里，看看这个盘山路吧，好爽哦！现在下坡下的好爽哦。
而且下到这山下来就不下雨了，真是神奇了。看一下这个云吧，现在更近了。看一下我下了多远了？哦，看不到了，那个山谷看不到了，不知道下了多远了。好了，走吧。这里有一个大罐车，撞到这个山壁上去了。我靠，这咋开的？刚从左边这个山谷下来，现在是下到了这个亚能江边来了。这边又开始爬坡了，看一下吧。因为山下好热，所以刚刚在这里把冲锋衣给取下来了。那个雨披也脱了，装到这包里去了。现在准备在这里歇一会儿，吃个苹果再走。看看这个路吧，又开始悬崖路段了，挂壁公路来的。不过比金沙江那一段的353要好很多，起码路况也宽，而且这个石头不是那种生动的，金沙江的那个353石头都看到很大的裂缝。我靠！看看这个山，看看这个路，再看看下面的那个河，走了好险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表达了。真的好险啊！这一段路，连崖路段，跟金沙江那一段悬崖路段有的一比了。不过这个不是垂直的，这个应该是就是85度的样子，山体。看吧，我靠，好险哦，好险哦，好绝啊！就是手机没多少电了，这几天都没充上电，不然的话我真想把这一段全部拍完它。看吧，绝了，绝了！整个山体上都用铁丝网跟防落石的这个网吧给附住的，看吧，全都有这个铁丝网附住的。好，再看一下我后面。好了，就这样吧，不拍了。手机现在只剩30%的电了，充电宝已经用干了一个，另外一个充电宝只剩15%的电了。这一段的风景也是不错的，看一下吧。依旧还是这个悬崖路段，这个是刚刚从那边过来的。我看一下能不能爬到这上面去。哎，从这下面钻过去。哎，算了，从这里钻过去吧，这里有别人钻过的痕迹。哎呀，这上面拍起来更爽！我靠，漂亮！拍张照。OK。再来看看这个悬崖路段，刚刚就从这里面出来的。哎呀，真是千岩绝壁啊！这一段是90度垂直了，看吧。好了，下去。好了，再拍一段，直接把这个下坡拍完。反正下坡不长，因为是逆流而上，下坡基本都是几百米的。看一下这个风景，真是相当的 OK。就是这个路很险，全是悬崖绝壁的。
还好这一段的路车流量不多，不像之前的那个路上全是大货车，这里没什么大货车。我靠，这个路一直往到那下面那里有个房子，到房子那里就开始爬坡了。下坡应该结束了，到这房子这里就要开始爬坡了。这一路也没看到饭店，要是有饭店吃个饭还能充点电。这是卖啥的？卖蘑菇的，摘了好多蘑菇。他们这房子都不是住人的哦，这么小个的。好了，爬坡又开始了。就前面那个车子那里就已经开始爬坡了。算了，就这样吧。到达棉沙镇了，找地方吃饭充电去。手机现在就只剩下20%几的电了。这里居然还有宾馆啊，啥情况？好吧，去这里看一下这个饭店吃饭贵不贵。这就是今天的午餐了，一个青椒炒肉丝。看一下这个棉沙镇吧，整个镇就一条街，以马路为中心，两边是房子。主要还是这个地形决定的，因为这个山的坡度很陡，就这一点点地方有那么一些平地。就出镇了，前面就出去了。好了，我拍一下后面吧，看一下吧。这个镇跟我老家那个乡镇差不多大，应该是比我老家的那个乡镇还要大一点点。我老家那个乡比这个镇还小，也是一条街。然后我老家那个乡就是建了一个农贸市场，不在马路边，在里面。确实出镇了。到了前面那里就没房子了。看看吧，一出镇就是悬崖，估计就那个地方有那么一块平地。这个什么棉沙镇就是悬崖中的一个小镇。这里有一个拉索桥，地图上写的好像是棉井大桥吧，因为桥对面是锦屏镇，好像地图显示在那个山那边。对，就在山那边，那里有个象塔，去这个桥上拍一下。好稳当，这桥上面用电焊焊了好多的这个钢筋，小钢筋，防滑的应该是。好了，就在这里拍一下吧，看一下这个江面。这个江水不是碧绿的哦，是浑浊的。这是金沙江的一条支流，其实这个水就流到金沙江去了。我就是往这边走，基本上这几十公里都是顺着这个江往那边跑。好了，再看一下这边吧。这边能看到那个棉沙镇了，就那一堆房子那里就是棉沙镇。这个镇就是沿着山坡边上建的，估计就那个地方平坦一点吧。所以那个镇真的就是一个山谷中的一个小镇，因为从镇上出来就是这种悬崖。好了，回去，该找露营地了。刚刚在那充电，
撑到4点半才走，手机算是撑满了，这一下不缺电了。看看对面的村庄，还有那山上，估计是好几个村子，应该不是一个村子。山上的比较分散，就是建在这斜坡上。这下面的就比较集中，主要就是这一带吧，别的地方就没了，就这一带。那边其实也是28国道，那边是老路。我现在走的这边是新路，新28国道。地图上标的这边是一条小白路，地图上显示是那边是28国道，但是实际上这里也是28国道，看这里有个牌子。好了，走吧，得赶紧找露营地了。今天这天气也不是很理想，估计晚上又会下雨。28的新路结束了，现在又回到了河这边，回到了老路。前面这里就是老路与新路的交叉口。进入甘孜州了，进入春熙地界了。大凉山地区结束了，前面有个卡点。哇塞，这是啥情况？是不是进入藏区之后都要查手机、查身份证了？刚刚看了一下身份证和手机就放过来了。看看这路边的牌子吧。进入藏区之后，上面就是藏文和汉语了。之前在大凉山的时候都是那个应该是凉山文字吧？哦，彝文。之前大凉山的时候都是彝文与汉字。这一过界限，这个标语就变了，主要是变的那个少数民族的文字，彝文变成了这个藏文。看一下这里的风景吧，还是挺不错的。这一段路况比较平缓。我不知道去哪里搭帐篷了，这种环境很难找露营地，想找躲雨的地方更是难上加难。老远就看到这几个柱子了，我还以为是个啥，原来是用来支撑山体的，看着挺吓人的哦。赶快走，看看那几座山，挺漂亮的哦。放大一下，真的挺好看的。我靠！看看前面那牌子，无名隧道，736米，应该是前面拐弯那里有个隧道吧？还第一次这么取名字，无名隧道，第一次见，真的第一次见。再看看这个山体吧，感觉这一段路基本全是这种悬崖段吧。隧道在哪？哦，看到隧道了，就在这里。这名字取的，我也没什么说的，无名隧道就无名隧道吧。确实无名隧道，上面一个字都没写。不过里面有灯，挺好的。我靠！一个人走在这隧道里还感觉好冷清哦，还好有灯。天马上就要黑了，看看这个路吧，感觉找露营地相当的困难了。路边全是这样的悬崖绝壁，比那次走金沙江还惨，
金沙江它是走一段距离之后会出去，这条路今天建来之后，基本就全是这种悬崖绝壁，就没有平地过。看看吧，后面也是这样。啊，这要去哪处搭帐篷啊？这里有个烂房子，好吧，就住这里了。我去，这是啥情况？怎么有个车子停在这里啊？我看一下，钓鱼的人吗？哎，我去这边这个草地扎帐篷，他停他的。这里好歹有一块平地，不能再走了，再走可能平地都找不到了。看一下吧。搭帐篷时才想起，我帐篷是湿的，现在是把帐篷靠在那个墙上晾。这些防潮垫啊、地布什么的，就直接搭在自行车上，这一个就丢在地上。这个地布很快就会干的，干的最慢的就是这个防潮垫了，这个铝膜的。准备等一下就在这个位置扎帐篷，整块这个草地就这个地方最高，这里比较干爽，那里面都是坑坑洼洼的小水坑，就这个地方了。等一下，估计这个帐篷晾个10几分钟吧，要晾10几分钟才能挪过来。好了，就这样吧。这就是今天的晚餐了，西红柿炒鸡蛋。